河南77岁大爷花3万退休金淘来黄花梨手串，当成传家宝视若珍宝。可儿子上手一掂就觉不对劲，夜里把玩时，竟听见珠子里传来诡异的细微声响。实心木头怎会有动静？大爷彻底慌了，一早就让儿子拿工具锯开，意外接踵而至。河南郑州的冬天总是带着一种说不清的厚重感，灰白色的雾霾像一床破旧的棉絮，沉沉地压在人民公园的枯枝败叶上。77岁的张德贵背着手，像个巡视领地的老将军，慢悠悠地踱步在公园的西南角。他穿着一件洗得发白但熨烫平整的中山装，领口露出一截深蓝色的毛衣，脚下的老布鞋踩在冻硬的泥土上，发出咯吱咯吱的声响。张德贵退休前是重点中学的语文老师，教了一辈子书，骨子里透着古清高进。退休后，老伴走得早，儿子张伟在大厂做结构工程师，忙得脚不沾地；儿媳妇刘梅是急诊科护士，更是3班倒。家里那套100平米的老房子，大部分时间只有张德贵一个人和那台只会放戏曲的老收音机。孤独像冬天的寒气，顺着裤管往上爬。为了排解这种孤独，张德贵迷上了文玩。但他不像那些咋咋呼呼的暴发户，他自诩是如玩。他喜欢盘核桃，玩手串，觉得这不仅是玩，更是修身养性。张老师，您来了！一声清脆热情的招呼打断了张德贵的思绪。在紫藤架下的长椅旁，一个年轻人早已等候多时。年轻人叫周文，大家都喊他小周。30出头，戴着一副细框金丝眼镜，头发梳得一丝不苟，身上也没有那些古玩贩子常有的烟草味儿，反而带着一股淡淡的檀香味儿。小周啊，这么早？张德贵脸上露出了难得的笑容。这是张德贵最近半个月新交的忘年交，两人是在地摊上认识的。那天，张德贵正对着一块所谓的沉香犹豫不决，路过的小周轻声提醒了一句：“大爷，这东西入水不沉，香味刺鼻，是药水泡的白木，伤身。”一句话帮张德贵省了2000块钱。从那以后，两人就熟络了起来。小周自称是做仿古高端家具生意的，家里几代人都跟木头打交道，对木性了如指掌。最关键的是，小周懂礼貌，一口一个张老师，听得张德贵心里舒坦。张老师，您上次不是说想找串真正压手的老料吗？小周一边说着，一边从随身的真皮公文包里拿出一个保温杯，给张德贵倒了一杯热茶。这几天我回了趟福建仙游的老厂，特意帮您留意了一下。张德贵接过茶，热气氤氲在眼镜片上。哦，有眉目了。小周摇了摇头，叹了口气，难啊。现在的市场那是石檀酒驾，海黄无真。我看了一圈，那些所谓的爆满留疤、鬼脸对眼，全是画上去的或者是贴皮的。我要是拿那种货色糊弄您，那就是侮辱您的学问。这句话说到了张德贵的心坎里，他抿了口茶，感叹道：“是啊，人心不古。现在的年轻人为了钱什么都敢干，难得你这孩子实在。”不过小周话锋一转，眼神变得有些游离，欲言又止。怎么？有话直说。小周左右看了看，见四下无人，才压低声音凑近张德贵：“张老师，其实我手里有一串压箱底的宝贝，那是我太爷爷当年在宫里造办处当差时上面赏下来的料子。海南黄花梨的游离，那是真正的木中黄金。”张德贵的心猛地跳了一下。宫里流出来的海黄游离，既然是传家宝，你肯割爱？张德贵虽然心动，但毕竟活了70多岁，警惕性还是有的。小周苦笑了一声，摘下眼镜擦了擦：“张老师，家丑不可外扬。我那个不争气的弟弟在澳门赌钱输了，被人扣在那儿了，家里急需现金周转，我那些家具一时半会儿变不了现，只能……但这东西我不想卖给那些满身铜臭味的老板，他们不懂糟践东西。您是文化人，这东西在您手里，我放心。”这一番话合情合理，
情真意切，既捧了张德贵，又给出了合理的低价理由。东西带了吗？张德贵的声音有些发紧。带了。小周从怀里掏出一个紫红色的锦盒，锦盒打开的一瞬间，张德贵觉得眼前的雾霾仿佛都散了。那是一串12颗的珠子，每一颗都有乒乓球大小， 2.0 规格，色泽紫黑油亮，仿佛刚从油桶里捞出来一样。在微弱的冬日阳光下，珠子表面隐约浮现出诡异而迷人的纹路，像鬼脸又像漩涡，深邃的让人想陷进去。您上手试试。小周递了过来，张德贵伸出颤抖的手接过了那串珠子。沉，这是张德贵的第一感觉。那一瞬间，他的手腕甚至被压得往下一沉。这种沉甸甸的分量绝不是普通的木头能比的。张德贵以前玩过紫檀，觉得那已经是高密度了，但这串海黄比紫檀还要压手得多。这密度，张德贵惊叹道，怕是得沉水吧？秒沉。小周笃定地说，这是海黄里的极品游离，几百年的树心油，密度大得吓人。市面上那种轻飘飘的康梨跟着没法比。张德贵爱不释手地盘玩着，珠子表面温润如玉，触手生温。他凑近闻了闻，一股淡淡的辛辣中带着奶香的味道钻入鼻孔，酱香味儿。张德贵脱口而出，行家。小周竖起大拇指，这就叫开门老料。张德贵彻底沦陷了，他仿佛看到了自己带着这串珠子在老同事面前不经意露出时的风光，仿佛看到了以后临终前郑重其事地把这串传家宝交到孙子手里的场景。小周，这东西你要多少钱？小周伸出了3根手指。张老师给别人的话没8万想都别想，给您3万，只要能救我弟弟的急，我就当结个善缘。3万，张德贵的存折里刚好有3万5千块，那是他攒了2年的退休金，本来打算过年给孙子包个大红包，再把家里的老冰箱换了。3万，张德贵喃喃自语，您要是觉得贵，那就算了。小周做事要收回，刚才有个开煤矿的老板给我打电话，出5万，我没松口。慢着，张德贵一把按住了锦盒，眼神变得决绝，我要了，咱们这儿就去银行。那一刻，张德贵不知道的是，他抱回家的不是传家宝，而是一个足以让全家陷入恐慌的定时炸弹。买回珠子的那天晚上，张德贵破天荒地买了一条鲈鱼，又切了一盘酱牛肉，做了一桌子好菜。他给儿子张伟打了电话，伟子，晚上带梅梅回来吃饭，我有重要的事情宣布。张伟接到电话时，正在工地上看图纸，听到父亲语气这么兴奋，以为老爷子身体出了什么状况，或者是遇到了什么喜事，比如黄昏恋，赶紧答应了下来。晚上7点，老旧的单元楼里飘出了饭菜香。张伟一进门就看见父亲穿着那件过年才穿的暗红色唐装，满面红光地坐在沙发上，茶几正中间摆着那个紫红色的锦盒。爸，啥事儿啊，这么隆重？我妈的忌日还没到啊。张伟一边换鞋一边开玩笑。去，没大没小。张德贵瞪了儿子一眼，招呼儿媳妇儿，梅梅，快洗手吃饭。饭桌上气氛还算融洽。酒过3巡，张德贵清了清嗓子，那种老师上课前的范儿又拿了出来。伟子，梅梅，我知道你们平时忙，也不指望你们能经常陪我，我这把老骨头也没啥能留给你们的。张德贵说着，把那个锦盒庄重地移到了桌子中央，但这回爸给咱老张家淘弄到了一个真正的传家宝。张伟和刘梅对视一眼，心里都咔噔一下。老人家买保健品或者古董被骗的新闻，他们看得太多了。爸，这是啥？张伟放下筷子，神情变得严肃起来。打开看看。张德贵一脸自信。张伟打开锦盒，那串紫黑色的手串静静地躺在黄绸布上。海南黄花梨，极品游离。张德贵介绍道，这就叫一目难求。你看这纹路，看这色泽，
张伟虽然不懂文玩，但他是个结构工程师，对材料的物理属性有着职业般的敏感。他伸手拿起手串，刚一上手，眉毛就拧成了一个疙瘩。太重了，爸，这玩意儿多少钱？张伟没有评价好坏，直接问价格。也没多少，几千块钱吧。张德贵眼神闪烁，端起酒杯掩饰。爸，您跟我说实话。刘梅是管家的，对钱敏感。您的存折，我上个月还帮您去打过流水，是不是取了大钱？张德贵脸一红，脖子一梗。我的钱，我想怎么花就怎么花。3万，怎么了？这东西以后升值空间大着呢，过2年翻倍都不止。3万，刘梅惊得筷子差点掉地上。爸，3万块能买多少斤排骨啊？您就在公园溜达一圈，就给人骗走3万。什么叫骗？你们懂什么？张德贵重重地放下酒杯，人家小周那是为了救急。这东西我上手了，压手感极好，实打实的高密度老料。你们这些年轻人整天就知道看手机，根本不懂传统文化的博大精深。张伟没理会父亲的情绪，他从兜里掏出手机，打开闪光灯，紧贴着珠子照了照。光线打在珠子上，像打在黑洞里，完全不透光。爸，我对木头没研究，但我对密度有概念。张伟拿起一颗珠子，在手里掂了又掂，海黄是木头，不是石头，更不是铁。这串珠子的密度感觉比铝合金还大，木头能长成这样，这不符合物理规律。怎么不符合？那叫树心油，油多了自然重。张德贵还在强辩，但声音明显虚了一些。而且刘梅凑过去闻了闻，皱起鼻子，爸，您没闻见吗？这香味有点刺鼻，而且下面盖着一股酸酸的味道。那是包浆，那是老味儿。张德贵气得站了起来，一把夺过手串，小心翼翼地放回锦盒。行了行了，给你们看也是对牛弹琴，以后这东西给孙子，不给你们。这顿饭最终不欢而散。张伟临走前，趁父亲去厕所，偷偷跟刘梅说，这珠子绝对有问题，那重量太反常了，我担心不仅是假货那么简单。那你怎么办？把真相告诉爸。你看他刚才那激动的样子，万一高血压犯了怎么办？刘梅叹了口气，只要没毒没害，就当3万块买个教训吧，以后把老爷子存折看紧点。没毒没害，张伟喃喃自语，心里的不安却像野草一样疯长。虽然在儿女面前嘴硬，但张德贵心里那颗怀疑的种子还是被儿子那句不符合物理规律给种下了。接下来的几天，他没事就拿出珠子盘玩，越盘心里越觉得不对劲。这珠子确实沉得有点离谱，戴在手上半小时，手腕就被压出一道深印子，酸得抬不起来。买回来的第4天夜里，寒潮来袭，窗外的北风呼啸着拍打着玻璃。张德贵失眠了，他躺在床上，手里习惯性地摩挲着那串珠子。黑暗中，人的感官会被无限放大。他有些烦躁地把手串在手里，快速转了一圈，想听听那种珠子碰撞的清脆声。然而，并没有清脆的木质撞击声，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极其细微、沉闷，甚至带着一丝粘稠的咕滋。张德贵的手僵住了，声音很小，如果不是在这样寂静的深夜，根本听不见。他屏住呼吸，把那颗最大的佛头珠子贴在耳边，像是在倾听一个秘密。他慢慢地把珠子倾斜，再迅速回正。咕滋，那是液体流动的声音，或者是某种细小的颗粒在滚动的声音。而且随着这声音，张德贵明显感觉到珠子内部有一个重心的偏移，就像是手里拿的不是木头，而是一个装了半瓶水的空瓶子。实心的木头怎么会有重心偏移？怎么会有流动声？冷汗瞬间从张德贵的后背冒了出来。他想起儿子说的话，这不符合物理规律。他猛地坐起身，打开床头灯。昏黄的灯光下，那串珠子依然紫黑油亮，
但在张德贵眼里，那如同鬼脸般的纹路，此刻真的像是一张张嘲笑他的鬼脸。他又想起小周的话，这是压箱底的宝贝，入水即沉。张德贵颤颤巍巍地端来床头的水杯，把那颗珠子丢了进去。咚！珠子像秤砣一样毫无悬念地砸在了杯底，甚至连个气泡都没冒。入水即沉，入水即沉。张德贵喃喃自语，脸色惨白。如果是真的海皇，虽然也能沉水，但那种沉是一种稳重的下潜，而这颗珠子沉得太急太重，就像是一块裹着木皮的铁球。这一夜，张德贵直到天亮都没合眼。第二天是周六，张伟一早就接到了父亲的电话：“伟子，你过来一趟，带上你的工具箱。”父亲的声音听起来异常苍老和疲惫。张伟心里一紧，以为家里什么东西坏了，赶紧开车赶了过去。一进门就看见父亲呆坐在阳台的藤椅上，茶几上铺着好几层厚厚的旧报纸，那串珠子孤零零地放在正中间。爸，咋了？水管又爆了。张伟放下工具箱，张德贵没抬头，指了指那串珠子，声音嘶哑：“伟子，你帮我把它锯开。”锯开。张伟愣住了：“爸，这可是您3万块买的宝贝儿，不是说传家宝吗？”别废话了。张德贵抬起头，满眼全是红血丝，这东西里面有鬼。昨晚我听见它响了，里面有东西在动。张德贵深吸一口气：“我想了一夜，我可能真的被那个小周给骗了。我不甘心，我就想知道这3万块钱到底买了堆什么垃圾。”张伟看着父亲绝望的眼神，没再多说什么。他走过去，拿起手串。作为工程师，他先是晃了晃，脸色瞬间变了，那种惯性的滞后感非常明显。爸，如果里面是空的，那这重量……张伟心头升起一股不祥的预感。如果是为了增重，普通的铅块或者铁砂是不会流动的。能流动的重物，张伟没敢往下说。他从工具箱里拿出一把细齿钢锯，又找来老虎钳，把那颗最大的佛头珠子固定住。爸，您去客厅待着，把口罩戴上。张伟严肃地说：“如果是胶水或者什么化学填充物，粉尘可能有毒。”张德贵像个犯了错的孩子，听话地戴上口罩，躲到了客厅的玻璃门后，但眼睛死死盯着阳台。滋滋，钢锯咬合木头的声音在安静的早晨显得格外刺耳。钢锯没几下，黑色的表皮被磨破，露出了下面惨白的木质，果然是白木染色的。张伟冷哼一声，这根本不是什么海皇，就是最廉价的杂木，经过高压注胶和染色处理。虽然早有心理准备，但亲眼看到真相，张德贵的心还是一阵绞痛。张伟继续往下锯，木质很硬，锯得有些费力，大概锯进了5毫米左右。锯条突然传来一种异样的触感，不再是锯木头的干涩，而是碰到了一种脆硬的东西，紧接着是金属的滑腻感。咔嚓，像是玻璃碎裂的轻微声响。紧接着，张伟感觉锯缝里渗出了一股凉意。他停下手，把老虎钳松开，想把珠子掰开看个究竟。就在珠子裂开的一瞬间，令人毛骨悚然的一幕发生了。啪嗒，一滴银亮圆润、闪烁着金属光泽的液珠顺着锯开的缝隙挤了出来，重重地砸在报纸上。它并没有像水一样渗进纸里，而是瞬间碎裂成无数颗细小的圆滚滚的银色珠子，在报纸上欢快地四散奔逃，像是有生命一样。张伟的瞳孔猛地收缩，整个人像被电击了一样弹了起来。他在实验室见过这东西，那独特的金属光泽，那诡异的流动性，那极大的密度。汞，水银。张伟歇斯底里地大吼一声，声音都破了音：“爸，别过来，快开窗户，快！”躲在玻璃门后的张德贵被儿子这突如其来的咆哮吓傻了，推门就要进来。咋了，伟子？啥水银？别进来！张伟猛地关上阳台门，隔着玻璃对着父亲狂吼：“这是剧毒！”
这珠子里灌的是水银，快带刘梅下楼，快报警！此时那一滩银色的液体已经在报纸上越聚越多，随着珠子完全裂开，里面竟然流出了足足半试管的水银。为了模仿海南黄花梨那种压手的极品手感，那个小周竟然丧心病狂地在空心木头里灌注了剧毒的水银。张伟看着那一桌子乱滚的银珠，头皮发麻。这哪里是手串，这分明就是12颗随时会泄漏的毒气弹。而他的父亲竟然把这东西贴身带了4、5天，甚至还要给未来的孙子当玩具。一种从未有过的恐惧和愤怒瞬间淹没了张伟的理智。当刘梅气喘吁吁地冲上楼时，看到的是这样一幅景象：家里的防盗门大开着，公公张德贵瘫坐在楼道的水泥地上，面色如土，浑身发抖。丈夫张伟戴着厚厚的 N95 口罩，手里拿着一卷宽胶带，正死死地封着阳台通往客厅的玻璃门缝隙。别进去！张伟看见妻子，闷声吼道。阳台上有大概几十克的液态汞泄漏，已经碎成了汞珠，没法扫。作为急诊科护士，刘梅的职业本能瞬间上线。她太清楚汞的危害了，常温下即可挥发。汞蒸气无色无味，一旦吸入，直接损伤中枢神经和肾脏。爸，您身上沾到没有？刘梅蹲下身，抓着公公的手检查。张德贵哆嗦着摇摇头，没，我就在门口看着，伟子让我出来的。那一地银珠子到处乱跑，老人的眼里满是恐惧，那是对未知的、无形的、死亡的恐惧。他想起这几天自己吃饭睡觉都带着这串炸弹，甚至还拿在手里搓热了闻味，胃里就是一阵翻江倒海。很快110和119都到了，接着是穿着白色防护服的环保疾控人员。原本安静的老旧小区瞬间炸了锅，邻居们探头探脑，指指点点。听说是老张头买古董买出了毒气弹，哎呦，造孽啊！多大岁数了还折腾这个？这些闲言碎语像针一样扎在张德贵的心上，他把头埋在膝盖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他一辈子好面子，教书育人，临老了却成了邻里眼中的笑话，还差点把全家害死。经过专业处理，洒落的水银被硫磺粉覆盖收集，受污染的地板被铲除。虽然处理及时，但在随后的医院检查中，张德贵的尿汞含量还是略微超标，那是因为他前几天长期贴身佩戴手串表面微小的泄漏和木质吸附的汞蒸气所致。幸亏发现的早。医生看着化验单，要是真等那珠子在手里盘裂了，或者给孩子玩吞下去了，那就是急性汞中毒，神仙也难救。病房里，张德贵老泪纵横，伟子、梅梅，我对不起你们。那3万块钱没了，还惹这么大祸。刘梅削了个苹果，递给公公。爸，钱没了可以再挣，人没事就是万幸。这事儿不赖您，是那骗子太缺德了。张伟站在窗前，看着窗外的夜色，拳头捏得咯咯作响。这事儿没完，这不仅仅是诈骗，这是投毒。报案并不顺利。在派出所负责笔录的陈警官看着那半截被锯开的毒手串，眉头紧锁。这种案子最近不是第1起了。陈警官叹了口气，这伙人很狡猾，他们专门针对像您这样有退休金、有点文化又想捡漏的独居老人。能抓到吗？张伟急切地问。难。陈警官指了指电脑屏幕，你们说的这个小周，我们查了公园附近的监控，他戴着鸭舌帽，又有意避开摄像头，画面很模糊，而且他没有留下任何真实的身份信息，手机号是黑卡，连微信号都是买来的白号。难道就让他逍遥法外？张德贵激动地咳嗽起来，他还说要救他弟弟，那都是编的，全是话术。陈警官无奈地摇摇头，这种流窜作案的团伙，打一枪换个地方，今天在郑州，明天可能就去洛阳了。人海茫茫，上哪儿找去？从派出所出来，张德贵像丢了魂儿一样。那18000块钱是他省吃俭用攒下来的，
现在不仅钱没了，心里那份被忘年交背叛的屈辱感比丢钱更难受。张伟没说话，他把父亲送回家，自己一个人坐在车里抽烟。作为工程师，他习惯用逻辑解决问题，流窜作案，打一枪换个地方。张伟反复琢磨着这句话。他想起父亲说过，这个小周为了卖这串珠子，足足在公园陪聊了半个月。半个月的铺垫，只骗一个人，成本太高了。张伟掐灭烟头，眼中闪过一丝金光。如果我是骗子，既然花时间建立了人设，在这个人设崩塌或者彻底安全之前，我一定会在同一个区域尽可能多的收割几茬韭菜。郑州的公园虽然多，但适合这种高端文玩局的地方并不多。人民公园出了事儿，他肯定不敢去了。碧沙岗、紫金山、绿城广场，张伟在手机地图上圈出了几个点，这些地方离得不远，也是老头老太太聚集的地方。接下来的几天，张伟请了年假。他没告诉父亲，一个人骑着电动车，戴着墨镜和口罩，像个猎人一样穿梭在郑州的各大公园。功夫不负有心人，周四下午，在碧沙岗公园的西门，一个熟悉的身影闯入了张伟的视线。那个背影穿着米色的夹克，梳着油头，虽然没戴金丝眼镜，换了一副黑框的，但那走路时微微外八字的姿态，还有手里那个标志性的真皮公文包，张伟一眼就认了出来，是他，小周。张伟的心狂跳起来，他本能地想冲上去，但理智按住了他的脚。对方可能有同伙，而且这里全是老人孩子，一旦狗急跳墙，后果不堪设想。张伟躲在树后，悄悄拿出了手机，打开了录像功能。镜头拉近，只见小周正蹲在一个花坛边，跟一个穿着绸缎练功服的大爷聊得火热。隐约间风送来了几句对话：大爷，这可是我太爷爷当年在宫里，还是那个剧本，连台词都没换。张伟的手在发抖，那是愤怒，也是兴奋。他立刻把视频发给了陈警官，并附上了定位。别轻举妄动，盯住他，我们马上到。陈警官秒回。等待的时间度日如年。那个大爷显然已经上钩了，正拿着一串同样的紫黑手串，爱不释手，甚至还掏出了手机准备转账。眼看交易就要达成，张伟急了。如果不阻止，这大爷很可能把钱转过去，然后骗子就会借口取货或者其他理由溜之大吉。就在这时，一个意外的身影出现在了公园门口，是张德贵。原来老爷子看儿子这几天神神秘秘的，猜到了他在干什么。他在家坐不住，也偷偷坐公交车来到了这个离家第二近的大公园碰运气。四目相对，张伟想打手势让父亲别过来，但已经晚了。张德贵一眼就看到了人群中的小周，那一瞬间，积压在心底的屈辱、愤怒、后怕像火山一样爆发了。小周，你个丧尽天良的王八蛋！这一声怒吼，中气十足，穿透了半个公园。正在输密码的大爷手一抖，手机差点掉了。小周猛地回头，看见了怒发冲冠的张德贵，脸色瞬间变得煞白。他反应极快，一把夺回大爷手里的手串，把公文包往怀里一夹，拔腿就跑。站住！别跑！张伟从树后冲了出来。抓骗子啊！杀人了！张德贵一边喊，一边挥舞着拐杖追了上去。小周显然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债主，慌不择路，推倒了两个跳广场舞的大妈，朝着公园侧门狂奔。张伟年轻力壮，几个箭步就缩短了距离。滚开！跑到人工湖边时，小周见甩不掉，突然停下脚步，从怀里掏出一把折叠刀，在空中乱挥，再过来老子捅死你！周围的群众吓得尖叫四散。张伟停下了脚步，喘着粗气，死死盯着对方。你跑不掉的！警察已经封锁了出口。放屁！让开！小周眼神凶狠，一步步逼近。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一根拐杖带着风声，呼的一声飞了过来，精准地砸在了小周的后背上。
是赶上来的张德贵。老爷子虽然跑不动了，但这一下可是使出了当年在讲台上扔粉笔头的准头。小周被砸得一个踉跄，趁着这个空档，张伟猛扑上去，一把抓住了他持刀的手腕，用力一扭，啊！刀掉在地上，两人扭打在一起，滚进了旁边的草坪。不许动！警察！几名便衣警察从四面八方冲了过来，瞬间将小周死死按在了地上。冰冷的手铐咔嚓一声锁上时，小周还在挣扎。你们干什么？我卖个手串犯法吗？陈警官从地上捡起那串还没来得及收起来的珠子，冷笑一声：卖手串不犯法，但卖水银炸弹，你就等着把牢底坐穿吧。案子破了，这是一个专门制作、销售助拱微毒手串的诈骗团伙。他们在郊区的一个黑作坊里，用廉价的白酸酯钻孔灌入水银，增加重量，再封蜡做旧，冒充海南黄花梨。现场搜出的成品有300多串，水银10几公斤。如果这些东西全部流入市场，后果不堪设想。张德贵的3万块钱追回来了一部分，只有2万，剩下的1万已经被挥霍了。但张德贵一点也不心疼了。1个月后是个周末，张伟家的客厅里，那个曾经摆放天价手串的锦盒已经被扔进了垃圾桶，取而代之的是茶几正中央放着的一张红彤彤的荣誉证书，郑州市见义勇为先进个人颁发给张德贵和张伟父子。一家人围坐在一起包饺子。爸，这个证书可比那手串值钱多了。刘梅笑着说，这才是真正的孤品，给多少钱都不换。张德贵有些不好意思地摸了摸那本证书，嗨，啥先进不先进的，我当时就是气不过。不过话说回来，多亏了伟子，要不是他懂得多，咱家现在指不定成啥样了。他看向儿子，眼神里少了几分往日的挑剔和说教，多了几分认可和骄傲。伟子啊，张德贵洗了洗手，从口袋里掏出一个东西。前几天我在公园捡了节桃木枝子，我自己拿砂纸磨了个小挂件，那是一个形状有些笨拙的小葫芦，打磨的不算精细，但每一处棱角都被磨得圆润光滑，散发着淡淡的木香。这个以后给孙子带。张德贵把小葫芦放在桌上，不值钱，但是实心的，没毒，爷爷亲手做的，保平安。张伟拿起那个小葫芦，在手里掂了掂，很轻，轻的几乎没有重量。但在这一刻，张伟觉得它比那串灌满水银、重得压手的黄花梨要沉重得多，因为它里面装的不是虚荣和贪婪，而是一个父亲沉甸甸的爱和悔悟。爸，这才是真正的传家宝。张伟红着眼眶说道。窗外冬日的暖阳终于穿透了雾霾，洒在一家人的身上，暖洋洋地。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了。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一定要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欢迎在留言区发表您的想法。感谢收看。